了以后对身体是有百害而无一利，全是热量，这就是叫什么鱼和薯条，这是200年历史的老店。这你想这么一大块明天全长在我肚子上了。锵锵三人行，这是前几天我跟徐老师在品尝鱼和薯条。你不是吃过一回吗？怎么念念不忘？就是那回，没二回了吧？这个莎士比亚的头，莎士比亚没第二回了吧？绝对没二回了。哎呦，这个鱼，我就说这个英国的这个菜啊，典型食谱。我们攻击了好几天哈、啊，就是乏善可陈，毫无味道，对吧？但是现在后来也改观了吧？对，今天我们要辟谣。在这个文道兄的带领下、我发现伦敦有好吃的，对、除了英国菜是吧，有好吃的。你要想到他伦敦，他的法国菜，他有意大利菜，他有中国菜，他有川菜，有湘菜，有粤菜，对，哎，我们还有印度菜我们都发现有好吃的、特别是文道原来写过美食专栏嘛，对，还在写呢，对，您看我这流口水，带咱们去吃的那个一辈子没吃过的那个猪蹄儿、那是加上中国在内我这辈子吃的最好吃的猪蹄儿，那一条野呀、也挺野呀、怎么样兄弟，我对得起你们吧？太好吃了、我的天哪。不过我跟你讲，英国其实呢，它现在也叫做世界美食之都，尤其是伦敦，就是伦敦，因为它太多移民，什么人都有，而且它这么大的一个金融都会，有钱人多什么，那所以一定好吃的会多。但你说英国菜很奇怪啊，就你说这个炸鱼薯条啊，这个大家都说很难吃，但我老听他们说啊，其实海边的那些城镇的炸鱼薯条是好吃。但是问题是，我吃过那么多炸鱼薯条之后，我的结论仍然是这个玩意儿，对，恐怕再怎么好吃也就那么一回事吧。它因为没有味道，连咸都不咸，我吃着它没有味道，味同嚼蜡呀，它这个鱼啊，而且还一大块，对，这么样的，你真的怎么感觉吃半年还没吃完？所以我说英国人这个理性到了一什么程度，吃的就是热量，它就是个热量，它就是这个薯条，对吧？但是你看有这个问题很奇怪啊，这个法国猪蹄儿，这么样的好吃，也在英国，对呀、他们也知道，对啊，这东西也对。那个厨师是你说是法国人是吧？那我们那天吃那个馆子呢，他也很有意思，那个馆子的大厨啊，他原来就是个法国人，但是他一直在伦敦，他原来拿过这个米其林三星，这是最高荣誉，但后来呢他都退掉，他不要了，因为三星的东西要很华丽，怎么样，很正经。他现在呢，就像我们那天，他做回就是用最简单的那个菜，你看摆出来的都是没有说特别花巧啊，没什么嘛。他要做回这样的一个东西，就返璞归真，就等于一个大师，以前做满汉全席，今天回头做炸酱面。总之呢，弄了半天还是法国人做的法国菜，只是在伦敦这个地方吃。昨天我们也吃了一个法国的牛肉，闻到也是你们说很好，极好吃。但是所以我就觉得很奇怪，英国人呢、他真是傲慢与偏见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要不是偏到一定程度啊，他那个鱼和薯条可以抛弃了。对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有比较的嘛、这么好吃的东西就在你们英国菜旁边，但是英国菜还是主流啊，还是他这个，你是很奇怪啊。可是我跟你讲，英国人也很妙，我记得以前忘了是谁，是毛姆还是谁说，就英国自己作家都说，在英国你要吃好东西的办法只有一个，就是你的早餐午餐晚餐都吃早餐。什么讲？意思就是说英国只有早餐好吃一点，那个英式早餐。他说你想吃的好的办法就是三餐都吃早餐，全日供应，对，就是打肉肠子嘛，就是。对，但其实也不怎么样，晚上吃多了你也吃了，没错。可是我就听说伦敦这几年啊是有个美食文艺复兴，就是说呢，他们伦敦的一方面的英国厨师开始想想看，就是说为什么英国菜会堕落到这程度这地步，就开始想做好东西，也的确做过不错。那天我们周轶君啊，那么一块去吃了家好馆，还真不错，那个爱尔兰厨师做的。后来呢我又去了一家呢，还是马克思故居，就是马克思以前住的地方，现在成了个餐馆，也是做英国菜，也是特别简单，但也做得很好啊，所以它还是有，但是呢它不普遍。那第二呢，就是一直有个，这是个历史谜案嘛。什么历史谜案呢？因为你想想看，英国这个国家它过去是个大帝国，
他这个国家，他在十八世纪的时候，他消耗糖的那个总量超过世界任何一个国家，他入口的咖啡、烟草、茶叶都超过任何国家，他入口的香料是欧洲之最。嗯，也就是说，世界上有好东西，他都有办法弄到。对啊，所以英国人为此还发动很多战争。对，没错。对吧，来我跟我们中国要茶叶，要这要那，对，所以也就是说你有好材料什么东西它都有，你各地要吃什么东西它的人遍布世界各地，是什么印度菜中国菜怎么弄都能带回去，搞了半天怎么搞成这样。对，但是在它这个大帝国的这个中心反而是淡而无味，太奇怪了。他们说就是古代的英国，它其实适合于农作物生长的地方很小，现在大部分的就蔬菜啊，在英国生产的本地产的很少，那在历史上也是这样，那些什么王朝的时候就很少，很少了以后呢，他养成了这个不是出去找啊，他们就养成了这个胃的习惯，就是这种就本我嘛，本我是其实都是会被决定的嘛，所以他们遗传了嘛，集体无意识里边就是这种杂音。我还听过一个讲法，说他们呢气候不好，其实跟工业革命有关，就他最早工业革命，然后呢他很迅速的农村人口，他本来也是田野嘛，是不是那天看开幕式那个，他很迅速的乡野的人口往城市去，都放弃农作。然后那时候呢，他就经历了世界上第一个国家，就是全国的农业啊，是工业化来做，是规格化的。那么每个地方呢，都迅速抛弃掉自己原来的土产呢，怎么样，种一模一样的东西，吃一模一样的东西，用高速的铁路迅速的往城市运送货物。那么那个时候，而且他们讲究效率，尤其维多利亚时代讲效率讲疯了，英国人。讲效率这个东西，你说跟吃饭啊是要吃好吃的，相反是绝对矛盾。没错，他这个是不是也跟他的宗教有关系？比如这个清教徒啊，他吃太好了有犯罪，不能追求口腹之欲，就说这方面发展的太精致了。哎，这荷兰人就这样嘛，好像有点不太对。所以我曾经从伦敦开车开到爱丁堡，这一路高速公路是什么？那一路高速公路不是中间有很多停的加油吃饭的地方？全部一模一样，真是难吃。而且我跟你讲，你炸鱼薯条还算好，有时候吃那个 pie， 对不对？那个馅饼 ，kidney pie， 你们吃过那东西吗？你肯定也吃过。一路你上回来一路开车没吃啊？没有。全英国的国食除了炸鱼薯条就是那个 pie， 那个馅饼。那么比较我们就中国人觉得还能接受就是那个烧牛肉了啊。对，烧牛肉算好了。那接下来 pie 那个就一个饼，那个饼呢，怎么讲？那个饼皮又厚。就错，然后怎么不好吃就怎么来。我几次看现场，我不是讲了，观众秩序好，气氛好，球赛紧张，只有一点最不满意，就外面吃的东西。哎呦，你就不要说了，徐老师，都是8磅、10磅啊，100块，不知道买个什么东西。那年我们这在英国人那儿都是有名的，就是说他们的菜本来就难吃啊，但是他们自己都说体育场的那个菜怎么能吃呢？你想想，那他得横到一个什么程度？咱得去下广告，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，采无极之水，汇原酒精华，年份原浆，与景共酒。核心科技就在格力，格力电瓶技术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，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。一赫兹好变频，格力掌握核心科技。他是这座名园的主人，听轩隔谢，诗朋画侣，成就佳话无数。可原往事，文化大观园，星期五凤凰卫视中文台。所以英国菜不好吃，对咱们这次也正好不好吃嘛，咱们就戒色嘛。所以戒色，不是戒食，戒食，然后就贪色了嘛，就是吃不好。
美色总得有吧？就是不想当将军的司机不是好道长。这个我们还是要谈谈的正题啊，看看一些运动员的这个精彩瞬间。我们这个导演给出一下啊，这个运动员有时候在场上啊也会有怪异的这个表现。来，我们看看这个，你瞧，这是花样游泳，你知道吗？你再看下一张，看了这次你会后悔没看这次花样游泳。来，你再看下一张。这像哈利波特是吧？哎，二龙吐水，掐起来了，掐起来，看着像俩印度选手，你瞧，哎，花样，再看，啊，再看没了，再看没了，再看，咱们可以看看下一组啊。这导演再给我们看下一组，也挺有意思，就是说这个运动员在场上的这个种种表现，你看啊，这一项夺冠的时候，这个肌肉还不如林丹呢啊。这陈一冰，陈一冰啊，这个啊，功亏一篑啊，痛失这个金牌，根本是被欺负。对，王明娟啊，这是这个嘴都喊歪了，你看，再看下边，博尔特，哎，招牌动作，而且这个是他等待，你知道吗？博尔特他做这个，在场上是这么庆祝的，但是回到卧室，昨天半夜是这个样子的，知道吗？奥运村呐、啊，所以说150,000只避孕套为什么没了？他这个瑞典手球队的三名女队员到他屋里跟他玩手球啊。这个动作是什么意思？哎，这哥们儿逗了，这哥们儿掷铁饼的，对，德国家伙。得了金牌是不是？得金牌，狂喜之下撕衣服，接下来他干了什么？这是非常有意思的。我拿徐老师的 iPad 给大家看看啊，他干什么了呢？哎，徐老师摇一摇啊，往下走一走。对，他先脱衣服，对，明白吗？然后呢？哎，湿了，开始湿了，湿衣服，撕衣服，哎，再往下，在场上奔跑。这时候看见刘翔没跨过去的那个栏啊，他好家伙，跑了个110米栏，这样披着要领的国旗，铁饼运动员，这都是不想当将军的司机不是好道长。他那天是怎么回事？知道？他那天就是场上笑歪了啊、他本来就喜欢撕衣服。他过去好几次比赛赢了之后，他的嗜好之一就是立马撕衣服，撕了之后就跟场边的人要国旗披着来。他看到正好前头有蓝嘛，田径场嘛，哇，就开始跨，然后跨的比刘翔还好那点。没错，可是我觉得这很有意思。我常看这些运动员披国旗那个，他们那个国旗呢，很多并不是说教练组啊什么早就预备好，他们往往是赢了之后到场边跟观众要。对，你知道吧？跟观众要，然后观众递国旗。周凯那天就是，因为我就坐在这很近的嘛，前面有一个中国人带着国旗，等到他赢了，他就把国旗丢下去。对，丢下去他就披嘛。这次有个调查，就是咱们谁以为谁哭得多，我们肯定说中国队哭得多，其实不是的。就得金牌啊，他们现在做了个统计，中国队哭得很少，哭得最多的你更想不到了，英国队。哦，概率啊，就是拿着金牌之后哭的。但是相比之下呢，唱国歌最多的是中国队，在领奖台上，就我们的队员会唱。我这次印象最深的是两个，一个就是孙杨，孙杨个1500米，1500米，因为我看的是从中间看起嘛，所以我没看到他那个头。其实你要理解他那个头，才知道他后来怎样的拍水花，因为他差一点被取消了嘛。对，就那一下吓坏了，所以他就拍一拍，然后就哭。另外一个叫我非常感动的，就是一个何可欣。何可欣，对，高低杠，他拿了银牌，然后他很朴实，他就开始在跟记者讲，他就讲个比赛什么什么的，然后他就解释，他说大家都希望我拿那个难度最高的7.4，但是我呢最近几天呢其实一直在练那个7.4，但是一直没那个把握，所以呢我这个要请大家原谅，很少有这个，真是好诚恳。然后他说了一句话，叫我很震动，他说总是我自己了解自己更多一点吧。对，我觉得这句话叫人非常感动。对，然后他就轻轻地流下了眼泪，就这样。太对你，但是你说这，我觉得这种感动啊，就是他会哭，我觉得很正常。但你说英国那个，我觉得有时候哭啊，不晓得是不是出了什么意外，因为我好几回英国电视，我们在英国嘛，老看他们播他们那个自行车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他们怎么在哭呢？他们自行车呢，我看了很好笑。我们刚刚讲拿国旗啊，你们想过一个问题，自行车队员，他就是室内竞速，他跑完了，他们国旗怎么拿？你想看？我看了好几回英国队，
这不是还在绕圈吗？在场内那个不能一下慢下来吗？他就跟观众要国旗，要国旗，然后观众第一，他就刷一下就过了，刷一下过，过了几圈都拿不到国旗，所以就哭了。急哭了。这个今天呢，就在我们节目接下来这个时间，这个任灿灿啊，一个女子拳击比赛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，要是她赢的话，这因为女子拳击是第一次进奥运会啊，现在中国队呢就在跟英国队决赛，它是最后决赛，中国到目前为止金牌是屈指可数了，哪一个是一个了，这个是分量非常重，因为这是女子拳击的第一个奥运冠军，历史上第一块，他现在在打。现在全除了我们指望任灿灿出色发挥以外，还指望一个人。谁呀？就是他们的首相也去了，卡梅隆。你知道卡梅隆是以什么著名的吗？美队少主星。卡梅隆看看一看比赛，他英国就输，还是有。所以我们现在好啊，对啊，所以我们现在除了任灿灿以外，就希望寄托在这个首相身上。身上，没错，没错，没错。当然。还有一个刘翔的希望，你知道吗？刘翔也挺有意思，就是我可以给，就是这个商业裹着他呀，这个不但他身上那么多个广告啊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就是说那些广告商们呢反应很快，他这一下啪一下全出来，就那意思又失败者又怎么很也很了不起啊，就说一些这个话。但是也有些网友说，这是想的肯定是事先准备好的，对吗？对，两套方案，啪一下就是这一套。但是呢最缺德的呢是一个房地产商，这个房地产商呢拿刘翔这个做广告，结果呢他没直接说刘翔，但是名字上你可以看看，你可以看看，你可以看他这个广告啊起到了反效果，就受到了这个你看，就是说便宜时候不买房等于巅峰玩退场，就是结果受到网友痛骂。咱们这个广告之后可以聊聊这事儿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一句话可以改变世界，因为他们是国际形势的推手。言论让我们了解领袖，从个人风范到治国理念，他们的身影越来越立体，世界的格局越来越清晰。与他们对话等于和世界对话，后攻防风云对话，星期日凤凰卫视中央台。有一些时刻不会过期，有一些画面值得保存，严选刹那光辉即使永恒的奥运夺金瞬间，带你重温当年呼吸停止心跳加速的经典一刻。奥运夺金时刻，星期一至五凤凰卫视中央台。传承千年酿造工艺，历经天宝洞藏，红花国色酱香典范，红花郎。我们的节目在直播呀，徐老师，你是两耳不闻窗外事了。刚才刚在祝福任灿灿，现在场外传来消息，任灿灿屈居亚军。哎呀，这卡梅隆呢不准啊，卡梅隆、哎呀，怎么卡梅隆这回就不灵了呢？不是，你看你们这个心理，亚军怎么了？亚军不是前两天刚说这事儿吗？不，但是这次是非常历史性的一个时刻。要是能拿到就很好，对，亚军也很好，但是问题是他还是希望他赢嘛，对不对？还是想这个没办法，你还是想他赢嘛。但是你刚刚讲到这个卡梅隆去啊，就必输。但我发现英国有另一主人啊，他这些政要去了倒还挺灵的，对英国来讲，就他们那个皇室，你之前有没有看到、就那个威廉王子跟他弟弟还有威廉王子的老婆凯特，他们三个老去看，然后呢一直在场上出现，就每次镜头都要对着他们嘛。那后来呢我听说啊，其实英国这几天很忙，他政府为什么呢？他现在要利用这个王室，说他这三个这个年轻王室成员啊形象还不错，多点出镜，
然后呢要他们呢还要派遣他们到世界各国干嘛，招商引资，因为英国经济不是不好嘛，他就趁着奥运这期间世界上也有很多政要来啊什么的，对，他其实很忙，比如说我天天到市中心就看到他在使馆区啊，一天到晚多少那些大使馆的车子啊，啪啪啪啪来来往往，接接送送。英国现在一天到晚就趁着搞奥运的时候，他政府底下拼命在找钱。你说的对，就说这个伦敦呐、啊，真是个很有意思的城市。你知道多少现在超级豪华游艇，包括那个阿拉伯的那些个王子，那游艇现在都停在伦敦，包括我们的那个什么号啊。中国的那艘深圳号，我们这个冒鸦片战争之仇的这个，他这个伦敦奥运挺聚人的，你知道吗？这还挺有意思。这要叫平常咱这个都聚来了，不是咱们这平常心里凑什么热闹嘛，对吧？但是呢，这次这个伦敦奥运呢，光中国冒充上流社会的就来了很多呀。对，哎呀。这帮是嗨，我都没法骂他们，就是嗨，我认为上流代表中国怎么了？说代表中国上流社会了，有这么说话的？是啊，那天有个人给我介绍，说他们是代表中国上流社会来，他真的这么介绍？我说中国有上流社会了，不就是一帮企业家嘛，是吗？怎么就上？哎，反正就不说这个了。哎，我就说，很多的确各地是全世界上流社会都来了，而且他这个挺有意思，就频繁的 party。你像，而且你在北京都不会碰到这种情况，就谁知道你来了，突然我的手机就会收到一些朋友的电话，几乎每两天就有一次邀约，就是在哪个庄园今天有一个晚会啊，有你们中国的比如朗朗或者还有谁谁谁，我也老收到，是吧？来，甚至我们还收到说什么社团的，还有什么英国的这个党的要聚会，要请你吃饭，甚至还要什么，我还收到一个什么呢？哎呦，就是带诗朗诵的，说是什么什么，就诗歌，还有诗歌，就是念诗的，弹钢琴的。从一开始就说过了，伦敦奥运中国半个主场，哎，这一开始就说过了，中国的重视程度，好多这种场合都国力的上升下来了，对于我们国家的重要性，这个奥运会就仅次于英国。简单这样说吧，英国当然是最重要了，他们花了那么大的力量，但仅次于英国，中国是很重要的。不过我觉得奇怪，你想想看，当年北京我们有这样的，因为我不太了解，那时候北京也厉害，也是这样子，北京更厉害，更厉害，北京更厉害。据我知道，北京那个时候啊，酒店的涨的幅度啊，比这里厉害得多。北京还有中国自己各地的上流社会呢，对吧？对，各个地方的各个县里的乡里的上流社会，镇里的上流社会加起来就都得来啊，对吧？都得来啊，这吧？书记这不都上流社会？可是我回头我好奇一点，你说这么大家来凑热闹，你说平常你会想凑这种热闹？你说平常要不是说我们要来做节目，当然我也想来看奥运，对。但是你说什么地方搞个大事一起凑热闹，我可绝对不会，会凑热闹。如果不要自己掏腰包，没错，这就是徐老师这次的选择嘛。徐老师这次的选择，如果不要自己掏腰包，那很多上流社会都不是自己掏腰包的。哎，我顺便给大家读一句，太精彩了，就是在刘翔出事以后，耐克官方网站推出的伤痛广告：谁敢在巅峰从头来过，即使身体伤痛，内心不甘，让13亿人都用单腿陪你跳过终点。活出伟大，一起为飞翔而战。这就是那些广告开始抒情，是吧？其实我觉得这十几分钟以后挺恶心的。我觉得老实讲，这个你大伙一起出这个，就跟等于大伙一起捧他或者怎么样，别搞这些。但是你这徐老师说刘翔还损呢，徐老师说什么呢？说刘翔这两次的表演倒一倒就全部。